在 Orion 视讯教程的第一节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音效卡方面的一些设定。点击选项选择音讯输出设定。在这个界面里面呢，你要做的是选择一种合适的驱动类型。一共有3种驱动类型可以选择，一种呢是 Direct Sound， 一种是 Wave MME， 还有一种是 SO。上面这2种驱动呢是 Windows 提供的驱动模式。这2种驱动模式呢，最大的好处呢就是几乎所有的音效卡呢都支援。但是它的缺点呢就是很难得到比较低的延迟。而下面的 SO 驱动呢是斯坦伯格公司出品的一种驱动。这种驱动模式呢不是所有的音效卡都支援，特别是电脑内建的音效卡呢，多数情况下都不支援 SO 驱动。这种驱动呢是一种专业驱动，因为它可以提供非常低的延迟，而且由于绝大多数的专业音效卡呢都支援这种模式，所以说如果你想要进行专业音讯录制的话，你就必须得购买一个支援 SO 驱动的音效卡才可以。但是如果你在创作的时候并不涉及到音讯的录制，只使用 MIDI 功能的话，你就可以使用上面的这2种模式。然后在输出装置清单里面呢，选择主要音效驱动程式就可以了。如果你有支援 SO 驱动的音效卡的话，选择 SO 这个模式，然后选择你的音效卡的名称。通常情况下，在这个地方都会显示出你的音效卡的厂牌名以及你的音效卡的型号名称，选择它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当你选择了不同的模式之后呢，如何来调整延迟时间。延迟时间呢是你在这个界面里面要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设定。如果你选择使用 Direct Sound 或者是 Wave MME 这种模式的话，你可以在底下一个叫做 Average Response 里面来调整延迟的时间。往小里调，延迟就会变小。你在按下琴键的时候呢，听到声音呢之间的间隔呢就会比较短。但如果你调得很大的数值的话，按下琴键到听到声音之间的间隔呢会很长。所以呢，多数情况下你都需要一个尽可能小的延迟时间。但是如果把延迟时间设定的过小的话，会对你的 CPU 呢造成很大的压力，在播放的时候就可能会出现停顿或者是出现杂讯这样的现象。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话，你就需要把这个时间呢再稍微放大一点，直到找到一个平衡的点，播放非常顺畅，而且尽可能的小。这时使用 Direct Sound 模式的时候调整延迟时间。如果你使用 SO 驱动的话，选择了你的音效卡的名称之后呢，点击 SO 控制台，这个时候会打开这样一个视窗。不过这个界面呢是音效卡生产公司设定的这样一个界面，不是 Orion 提供的，所以说你使用不同的音效卡的时候呢，弹出的这个界面的样子呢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你需要阅读你的音效卡的说明书来了解这个界面的具体功能。你现在看到的是我使用的一款音效卡提供的这样一个界面。在这个界面里，你需要找到调整延迟时间的位置。那不同的音效卡呢使用的文字呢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么这个音效卡呢，它是被称之为是 System Performance。然后在底下你可以看到它有多种不同的延迟时间的选项。High Speed 呢就是高速，延迟时间最短。Relaxed 就是低速，也就是延迟时间最长。不同的音效卡呢，这个地方显示的清单呢是不一样的，有的显示为实际的延迟时间1毫秒、2毫秒、10毫秒、5毫秒等等。有的呢显示为一系列你根本看不懂的数字，比方说128、256、64等等。但是不管它显示成什么样子，数字越小，一般来说都是延迟时间越短的意思。由于支援 ICU 驱动的音效卡呢，多数都是为专业用途提供的，即便是价格很低的音效卡呢，也会为专业使用呢提供便利性。所以说，在这个地方一般来说都可以设置为最小的这个数值，但是在某些情况下也可能会发生问题。所以如果你把它设置为最小的数值，在录制或播放的时候呢，仍然会出现播放停顿或者是出现杂讯的话，你有可能需要回来把它再设置的大一些。特别是当你的乐曲里面轨道非常多，乐器很多，效果器很多之后呢，你都可能需要设定为一个较大的数值才能够顺利的播放下去。在这里呢，我还是保险一下，选择一个较小的数值。设定好之后呢，点击 Close。
然后你会在这个区域呢看到具体的延迟时间，延迟时间呢包括2个数值，一个呢是输出延迟，一个呢是输入延迟，也就是 output latency 和 input latency。这2个时间加在一起呢就是总的延迟时间，现在呢是 12.2 毫秒，也就是我摁下琴键到我从音箱或者耳机里面听到乐器发出的声音呢之间的间隔呢是 12.2 毫秒。一般来说，输入和输出的时间加在一起，只要小于20毫秒，就不会影响我们的弹奏。但如果这个数值大于20毫秒的话，就会影响我们的弹奏。特别是针对音讯录制呢，会有更加明显的这种影响。对于 MIDI 弹奏来说，延迟时间稍微再大一点，有的时候一般也不会有太大的影响。所以如果你要做音讯录制的话，一定要让这个时间越小越好。那很多现在比较高级的一些专业音效卡呢，都可以提供低至1毫秒的延迟时间。在这边有一个多通路输出，这个选项的用途呢是，如果你的音效卡上面有多个输出通路的话，这个多通路呢指的是多于2个，因为所有的音效卡都必须至少有2个输出通路，所以所谓多通路呢就是指3个和3个以上才叫多通路输出。所以如果你想要使用你的音效卡上更多的其他的输出通路的话，就需要启动这个选项。底下的引擎选项呢是针对 CPU 的一些选项。如果你的电脑使用的是多核 CPU 呢，一定要记得启动这个选项，使用多核处理。另外呢，一定要确保每次都执行这个选项呢一定要启动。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叫做自动停止，当 CPU 这个句子看上去不完整，但是你看后面它要大于 75%， 所以这个选项的意思呢就是当 CPU 消耗量超过了 75% 的时候呢， Orion 的播放呢就会自动停止。这个选项如果你不介意的话，其实你可以把它设置的稍微再大一点，比方说 90% 也没有问题。那设定为这么大呢，就意味着你允许 Orion 几乎使用所有的 CPU 的能量。如果你的 CPU 能量足够大的话，你还可以启动这个双精度混音，可以让 Orion 发出来的声音呢有更高的品质。在底下的播放取样率里面呢，选择一个你想要的播放取样率。这个播放取样率呢，通常情况下 44.1 千赫兹，这地方少了一个点1 44.1 千赫兹呢都可以满足多数人的要求。因为 44.1 千赫兹呢是标准 CD 音质的取样率。当然，如果你的 CPU 能量足够的话，你可以选择更大的取样率，你甚至可以选择96千赫兹。但是我要特别提醒你注意的就是，在选择这个取样率的时候呢，实际上选择48千赫兹对于绝大多数人来说都足够用了。虽然96千赫兹看上去是它的2倍，好像会让音质也变好1倍，但实际上多数人都听不出来48千赫兹和96千赫兹之间的区别。所以说，实用起见，你可以选择48千赫兹，因为它更节省 CPU 资源。好了，在做完这些设定之后呢，音效卡方面的设定呢就完成了，点击确定。